永安立賓王。曲向天歌。白毛浮綠水，紅掌撥清波。孩童時期，樂賓王就已展現出了過人的天賦。樂賓王7歲那年，家裏來了一位客人，見他聰明伶俐，想要考考他。正巧他們走到池塘邊，看到了一群大白鵝在池塘裏游泳，客人便要他以鵝為作詩。樂賓王並沒有被這個考題攔住，他仔細地觀察白鵝的一舉一動，只見一隻大白鵝高傲地挺起胸部，伸長了自己的脖子，對着天空叫。旁邊的鵝也學了起來，一唱一和，彷彿是在崇前高歌。在碧綠的湖水央襯下，大白鵝的羽毛顯得潔白如雪，腳掌紅如秋天的楓葉。這一幕景象猶如一幅色彩明麗的圖畫，鵝兒們繼續向前游動，互相追逐，全不理會身後的水波蕩漾開來。